上班上课真的要收收心咯。我们来看到啊，今天的天气主要还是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所以迎风面啊，这个北部还有东半部云就比较多。我们从啊这可见光的卫星云图看得非常清楚，您可以看到现在桃园以北，甚至呢到宜兰花莲，现在啊云量是多的，但是呢台东这边云就比较少了，甚至啊在桃园以南的部分，现在都是阳光灿烂。那么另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在大范围的卫星云图当中也看到布拉万台风了。布拉万台风距离台湾现在还相当的远，差不多呢有2600多公里远啊。那么从路径上您就可以发现，接下来它将会北转，所以呢这一次布拉万对台湾没有影响。因此呢今天来说，迎风面还是呢有机会下雨。事实上这样的一个天气啊，差不多持续到一直到周末左右。所以我们从啊这个未来几天的这个降雨趋势当中呢，您可以发现今天礼拜三一直到礼拜五，其实天气系统都是东北风影响的系统，所以降雨啊，每天来看主要都还是呢在迎风面的基隆北海岸，大台北呢主要是偏东侧，另外就是东半部地区比较容易会有短暂雨，尤其呢东北部地区宜兰这边啊是降雨的热区，这个季节在东北部宜兰这边降雨几率啊是比较高，雨量也会比较多。那么中南部来说，主要都会是呢偏重山区为主，尤其呢在今天到明天的话，嘉义以南的山区跟近山区的部分平地，午后都会有雷阵雨的现象。到了周末的时候，反而呢大陆高压影响带下来干空气，所以从礼拜六礼拜天，第一个东北季风增强，温度会再下降个2到3度，但是降雨的范围就缩小了。剩下呢就是啊，在这个中南部地区山区局部午后会有一些短暂阵雨的。当然，就今天的温度上来说，北台湾啊是比中南部明显凉许多。我们来看看今天各地的高温预测。北部呢今天的高温区间是在25到27度，那么尤其在桃园以北来看的话，都是25、26度左右。那么竹苗地区啊是27度，中部地区今天的高温区间30到32度，南部呢有31度，东半部呢是在26到29度之间。那么所以最后淑丽还是提醒大家注意咯，现在呢这个时候啊，尤其寒露过后，那么天气真的有凉意了。以今天带伞来看，主要还是以东北部跟东半部为主，当然午后雷阵雨在中南部山区尤其南部地区要多注意。那么早上晚上今晚有凉啊，大家早出晚归记得披件外套吧。时间交给嘉如咯。